GR2800 列车鸣笛启动，民众熟悉的银黄橘三色涂装柴联自强号从新北树林开到花莲站，执行最后一趟任务。受限于它是一个柴联系统，所以在逢年过节的时候，我觉得大家都会记忆犹新，很挤啊，在月台挤不上去的时候，可以开驾驶室的小门，让更多的旅客上车。台铁现有共三型柴联自强号，服役超过40年，当时由日本制造船运来台，加入铁道阵容，成为北回、花东、南回线上民众记忆里的熟悉身影。我在去年毕业的时候，这款车还在服役，那我想说等到它退役的时候，我想来穿着这身全是服装跟它做合影。被称为台东人的自强号车上圆形拱门最有特色，40年来载运超过1.5亿旅客，列车行驶间空气中弥漫柴油引擎排气的味道，在铁道迷心中就像是伴随自己成长的朋友。台车陪伴着我们台湾人无数的回忆及时间，我赋予每个火车都有不同的一个表情跟个性，拟人化、拟人法的拟人化。这位铁道迷情感丰富，技巧纯熟，售票柜台上的火车看板图稿就是他画的，无偿提供给台铁使用。它跟我们一般开车所踩踏的刹车踏板是一样的。限量十组的私认法把手被抢购一空，回忆无价，送旧迎新，蓄势待发。我们新的 EMU3000型，这个比我们要退役的车子，编组要更大，容量更多。传承老中青三代回忆的自强号柴联将长久留存民众心中。大爱新闻陈宏丽、李俊威台北报道。接下来。